自信的啊！往哪住啊？住哪呀？有脸就到那狗窝里去！啥？妈，你说什么话呢？什么狗窝呀？那咱家又不是没地方住啊！再说了，这是我亲舅，咋样也得给他房间住呀！啊，舅，这别听我妈，咱回去啊！哎，是，好行，你别耽误你学业，慢点说。你要一年半载的办不完事都就放在我那儿是不是
人我给你送来了，我走了。大姐，你再给我看两天，我还有事，我忙完了我就去接的。看两天，门都没有。啊，那小姨，你要有事的话，那我舅舅先去我家安吗？榴莲呀、啊，别听你小姨瞎说，她整天在家玩，她叫你就放在咱家里，她怪逍遥自在，放在她家里，走。榴莲，别听你妈胡说，我这几天确实有事。你看大姐你怎么这样？我不管，你爱有事没事，反正我给你送来了人。行了，够了，我早就受够你们了，真是，这是我亲舅舅，你们在这吵来吵去，有意思吗？啊，你们既然不想养是吧？那行，我养，我现在就把我舅舅带走。我看你们两个出去以后，人家街坊邻居不笑话你们。我告诉你们，这是你的亲弟弟，你们一母同胞生的，大家骨头还连着筋呢。你们这样子对我舅舅，你们不忍心吗？啊，你们良心难道被狗吃了吗？啊，你们良心吃咋了？啊，行，你们既然不养，我养。舅舅，咱们走。你们两个好好想想吧，你们走。舅舅，这榴莲，走啊，舅舅。兄弟也是一母同胞的，快点去撵吧，还是咱养。好好，闺女。